在看到中华民国国防部29号指出，当天上午6:50开始，陆续侦获中共火箭军及陆军远火部队在内蒙古、甘肃、青海及新疆地区进行多波次的射击。国军运用联合勤监侦手段严密掌握，防空部队也保持高度警戒，加强戒备。中共火箭军上周向太平洋发射洲际弹道飞弹。对此，日本、纽西兰、澳洲等国家都表示担忧，要求中共解释。